今天来介绍如何大幅度的提高低端显卡的出图速度。我的 RTX 3050 4G 的显卡经过简单的设置之后，出图速度提高了将近10倍。打开 Stable Diffusion 的目录，然后在地址栏里输入 CMD。 OK， 在这里输入 git pull 命令，这个命令将 Stable Diffusion 更新到最新版本，然后运行 WebUI User 到 BAT。 OK， 它这里会提示你现在正在运行的 Torch 是 1.13.1 版本，重新安装的话加入 Reinstall Torch Flag。 OK， 我们关掉，然后编辑 WebUI 到 BAT Edit， 将这个参数加进来，然后保存，关闭双击。现在它会重新安装 Torch， 将它升级到 2.0.1 版本，这样 Torch 就升级好了。先把服务器窗口关掉，重新打开 WebUI User.bat， 将 XFormers 参数加进来，保存，退出。现在双击运行，这里它就开始安装 XFormers。到这儿 WebUI 就重新启动起来了。比较一下它们的速度，这个是升级之前的速度，大约是5秒钟一次迭代，这个是升级之后的速度，这个单位换算过来大概是 0.5 秒一次迭代，也就是说它的速度提升了将近10倍。